你绝对不敢相信保护人类的城墙居然全部是由超大型巨人所组成，而城墙教的秘密也终于浮出水面，居然是为了监视着克里斯塔。艾尔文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立马将主角团组成临时小队，派去前线战场支援。而在另一边的科尼赶回自己的村庄后，只发现家中躺着一只不能动弹的巨人，其他村民全部消失不见。不过现场疑点却不少，首先是村庄中没有战斗的痕迹，哪怕是巨人单方面的屠杀也绝对做不到毫无损坏，这说明大家暂时安全。可要是逃亡成功的话，为什么空无一人的房屋还会被巨人给破坏，就连马匹也全部都在，不管是哪一点都无法解释清楚。可现在不是思考这些的时候，他们需要调查清楚墙壁破损的位置，还需要将情报送出去。然而就在科尼准备离开时，巨人却口吐人言说出你回来了。科尼被吓得头皮发麻，回过神来才发现这只巨人居然和他母亲长得十分相似。可莱娜却提醒他，现在不是耽搁的时候，他们的行动关乎十几万人的性命，这里的疑点只能留到以后来解决，这是他们身为士兵的职责。听见这话，科尼不再犹豫，当即骑马追上去。与此同时，尤米尔与克里斯塔的队伍同样在南下，准备寻找墙壁的破碎点。可尤米尔二人并没有携带作战装备，为了克里斯塔的安全，他主动提出和克里斯塔退出任务，但队伍中需要通讯人员，那拿巴只能拒绝，也希望尤米尔明白士兵的责任。随后克里斯塔找到尤米尔单独谈话，他知道尤米尔是因为他才加入调查兵团的，甚至为了让他加入宪兵团还将前十名的名次让给他，所以他很想知道尤米尔这样做是不是因为他的真实身份。尤米尔担心克里斯塔会有压力，只好顺势承认了。他表示加入调查兵团是为了自己，绝对不是为了泡妞。单纯的克里斯塔听到这话顿时开心起来。巨人突破罗塞之墙九个小时后，东部防线也出现了巨人，但此处有理科这些精英在，暂时还没有问题。可一旦出现大规模入侵，此处也必定沦陷。现在唯一的方法就是找到洞口，将它立刻堵上，避免更多巨人进入内部。可直到晚上，众人依旧没有找到。更诡异的是，从西边、东边各自出发的队伍，直到汇合后，也还是没有发现任何异样。那巨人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现在马匹与人力都达到极限，再巡视一遍已经不可能了。就在这时，众人借着月光发现了一处城堡遗迹，当即决定前去休息。而正在赶来的艾伦这边，韩吉将亚尼身上掉落的硬块拿了出来，他告诉众人，通过对比后发现硬块与墙壁建筑物的结构十分相似，也就是说墙壁是由大型巨人作为支柱，将其表层皮肤硬化后所形成，这样想要堵住破损的墙壁就必须要相同的物质才行，而艾伦就是他们唯一的希望，所以艾伦必须尽快掌握硬化能力，这样不仅能减少马车运输物资的时间，还能保证大部队以最快的速度前往西干西纳区，牺牲率也会大大降低，而且还有机会夺回玛利亚之墙。如果加上夜间行动的话，成功率还会成倍上升。现在唯一的难点就是艾伦，韩吉知道这样艾伦的压力会非常大，不过为了人类的胜利，他们只能赌下去。还不等艾伦开口，利威尔就下达指令，他让艾伦无论成功与否都必须去做，当然调查兵团也会拼尽全力。有了利威尔的鼓励，艾伦顿时信心大增，他也有必须回去的理由，那就是地下室中的秘密。交谈中，众人已经到达艾米哈区，尼克看到逃亡的居民心中有所动容，身为最强喷子的利威尔见机会难得，果断开始疯狂的心理攻击，让尼克好好看看这些人的表情，如果他还打算继续隐瞒的话，这些人早晚会在巨人的口中经历人生最糟糕的时刻，最后人类也将迎来末日。然而尼克依旧不松口，他们所涉及的是关乎高层，根本不是他所能够决定的。不过他还是说出了一个秘密，其实城墙教还在监视一个人，对方的身份地位很高，这人在今年也加入了调查兵团，对方知道的秘密远比他们多得多。可让众人没想到的是，这人居然是女神克里斯塔，而此时克里斯塔所在的城堡正遭受着巨人的袭击，众人十分不解，为什么这里的巨人能够在夜间活动？更恐怖的是，野兽巨人也在这时现身，还不断朝着城墙走去，众人只能拔出剑刃死战到底。与此同时，艾伦等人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后，立刻加速赶往战场。利威尔提醒众人，艾尔文将他们组成临时小队，肯定有其中的道理，他希望韩吉与阿尔米能够充分发挥出智慧，而三笠一定要照看好艾伦。至于艾伦，则要注意的就是别被愤怒冲昏头脑，这次行动只许成功不许失败。